大家好，我是球。今天 EA 公布了第一套动态黑的阵容，应该是北京时间的周六凌晨一点，可以在卡包里抽到，一直到16号。而且明天截止日促销奖励的租借动态黑和这个不可交易的黑卡就应该发放了。大部分球员都已经打过广告了。今天还新出了两个 SBC，第一个又是一套队服啊，这个队服跟这个接球有些关系，要一套76的阵容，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做一做。第二组 SBC 是新的大比拼，这组里面前两个给的都是银卡，第一个是银卡的卡包，里面还有一些消耗品。第二个里面有12个银卡，12个银卡里面有3个是闪的。第三组西班牙对瑞士啊，奖励的是一个金银混合的12个球员包，闪的占其中的一半吧。最后一个英格兰呢，给的是一个小小核弹，6个闪金球员，群组奖励是一个12个金卡球员包，里面有3个闪金。福特币目前显示的价格在2万左右，可能没有这么贵。大家手里要是有一些不可交易球员啊，可以做一做，看看开卡的运气。最后的新内容是一个新的目标，里面又奖励了队服，还奖励了队徽，还有横幅。要求也在画面中，大家需要的话可以截一下屏。大家现在看见的好像是 EA 在沙特打的广告，还是挺帅的。我有时候会忘记说一些东西啊，比如昨天放这个 Divisional Rival 奖励，还搞得市场又跌了一下。这个效果基本上跟我那天说的放预定赠送的包效果是一样的。如果我忘说了什么了，欢迎大家留言补充和讨论。今天就到这里，拜拜。